好的，我是 DJ 阿周，今天要带各位逛的是位在台南市中西区这边的全台首学，也就所谓的台南市的孔子庙，这边的台南市的孔子庙，拍谁？OK，来孔庙这边呢，我们都简称孔庙。如果孔庙逛完的话，可以逛对面的，这边有一个府中街，那下午时段才会有摊商出来设摊，在假日的时候。这边孔庙的一个导览平面图，一进门的时候，进这个台南首学这个牌楼进来之后，在左手边这边有一个平面图，让各位看它整个一个结构。那里面大部分都是什么大成门、大成殿啊、以成书院等等的。最重要的是后头还有一个文昌阁，你们来到这里玩就可以看。那解说的话，这边解说有繁体字、英文还有日语。好的，我们首先到这头逛一下，等我们再进去里面孔庙的里面。外头这边是不用买门票，但是孔庙里面就需要买门票。正前方这个位置就是文昌阁。这一栋就是文昌阁。这边有看到很多碑文哈，曾经我在大林碑那边有介绍过，但是这边有一些碑文还是留在这里。皇亲的碑文，好的，这边武昌阁所介绍的开放时间。会顾及安全，每次进去让10位民众进去。那这边在门口这边会有志工，这两位就是志工，他们会做管制。我就不带各位爬文昌阁。好的，我往右手边这边逛过来。走到正前门，再为各位介绍。哇，正好遇到有小朋友的户外教学。明伦堂，正好有遇到小朋友的户外教学。先正其心，欲正其心者，先正其心。
好的，正好遇到小朋友在户外教学，所以说他们大概就练了《大学之道》。好的，我们走过来这里，这边就是明伦堂。走出明伦堂之后，我们就往这边，这边有一个礼门。礼门，哇，今天这边有活动，很特别的。今天有什么活动呢？不晓得。还看到很多书生，古代的书生。看一下好了，很特别，也有外国的书生啊。一只小松鼠跑上去。OK， 好的，我们要进到孔庙里面，因为我是台南市的市民。这边最大的缺点就是它进去你必须爬上这个阶梯。好的，这就是大成殿，也就是所谓的孔庙，孔老夫子。我们先到大成殿里面看一下。至圣先师孔子神位，看到上面的牌楼，包括乾隆皇所颁的几个字，不过是后来另外人家再把它做成匾书写上去的。
当然这边还有让某个颜色政党很厌恶的，可是高挂在这里，那都是过去的历史了。这个是蒋经国所颁的。蒋经国啊，确实对台湾的贡献非常非常的大。再绕过来，这头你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海扁。这边有李登辉，还有陈水扁。哦，这两位我就不提了。当然也有严家淦，在民国67年所写的《万世师表》，这就是大沉淀。好的，走出大沉淀之后，我在这头逛一下，给各位看一下。礼器库。这边一些礼器相关的一个展示，这边有一些图示的一个讲解，有兴趣可以来这边看看整个一个典礼流程哈，市政。好的，我们走过来另外这一头，因为这边有活动，所以说这边就有国乐的演奏，等一下看有没有机会去拍一下。认识几样，我好像只认识爵这个东西，喝酒的。执事人员的一个顺序哈，各位看一下。那当然也是有英文还有日文字的一个解说。那执事人员的排列方式。好的，有兴趣就自己来逛吧。以成书院。从圣殿，乐器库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
武器库。先逛右边。丝弦乐器。这个不是古筝哦，这是瑟，这是琴，弹琴书画对我而言应该都不会。这个我比较有兴趣，笙。埙，这一颗。凤箫。道光二十年，国中，所看到这些都是过去的历史带过来的编钟。你说现在有人要台湾跟大陆切割，怎么切割得了？这都是过去的历史啊，不能因为你现在个人的理念要把它切割，我个人认为切割不了，两岸其实都是在一起的，这个我就不谈了啦。其实生活在台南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，很无奈，我的经济能力还不足以让我能移民。我等会还要进来，我拍一下。好，要买票。好的，走出来之后呢，就是大致上是这样，这就是孔庙。那住在台南的人比较幸福，为什么呢？只要是台南的市民，台南市的市民，涉及在台南市的市民，只要拿身份证就可以进去了。这边很清幽。走过来之后呢，前面那个操场是旁边的学校的操场，中立国小的操场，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。台南市有个特别的地方，就是每到假日的时候活动就特别的多，尤其庙宇的活动。这是题外话。好的，走过来这边呢，很明显的就可以看到有关于对面，这就是中义国小学校。校区不大，但是学生呢是因为少子化越来越少。好的，看到那个是有点日式建筑，因为台湾马关条约的关系
啊，那时候马关条约把台湾割给了日本，所以说台湾有一些日本的影子所存在。我过来这里。好的，以上是 DJ 阿周在台南市的孔庙这边为各位所拍摄的影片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各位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关注我的影片，同时订阅我的影片。有你的支持，有你的订阅，有你的分享，有你的按赞，我才有动力继续拍片下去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后会有期。